我啊，在网络上看到一间房，好棒的采光啊！不知道这样一个月房租多少？这房间格局也太奇特了吧！你是在哪里看到这间房的？小提琴的内部，你是在考哦？你知道小提琴有多小吗？小到根本不可能住人，它是拿来演奏的，所以你不可能住在里面。我有跟你说是我要住的吗？不然是给谁住的？哦，一般的狗、猫、马、天竺鼠、老鼠。也有可能是给外星人住的啊！这样一平可能破千万哦。不要瞎掰好吗？你当是住小木屋吗？没事住在木头里面。台湾的木头都有在住人，给人拜了，有差吗？啊，住的不是人，抱歉。小蛋子嘞！而且烧成灰不就住进去了吗？我这就把3000万的小提琴烧成灰，烧的原来不是人吗？啊！我就问现在谁要住在里面的，叫他给我出来。你叫得出来，我把头给你。Check please. 这笔账就算你头上喽。